Ivy 是一個已在大學取得碩士學位的美麗女子，做事能幹，是眾公司爭聘的人才。Ivy 與 David 經親戚的介紹而認識，繼而結婚，婚後育有一女兒 Kitty， 應該生活美滿。但 David 因金融風暴而到到破產，心情極之惡劣，加上豪賭而欠債累累。有一天，因為 Kitty 頑皮而令 David 生氣， David 毒打 Kitty 出氣， Ivy 看見極力阻止，而兩人因此大罵至打架。自此次之後， Ivy 為保護 Kitty 而堅決與 David 離婚，而堅決不會再婚。而他因有自己的經濟能力，可以獨力撫養 Kitty。自經歷此事之後，對男人完全無興趣，只顧及 Kitty 及自意事業。Ivy 受聘於一間 robot 公司，與 Thomas 同一部門工作，兩人都是公司高級工程師，屬同事關係。除公事之外，沒有私人感情，但 Thomas 內心極暗戀 Ivy， 知道難若登天。有一次 Kitty 因用人放假而將 Kitty 帶回公司以便照顧， Thomas 看見而多口一問，而令 Ivy 反感及大罵。 Thomas 知道今次觸怨了 Ivy， 極之自責，所以他買一個洋娃娃給 Kitty， 令 Kitty 開心。公司放工了， Ivy 因顧住整理自己的頭髮，此時 Kitty 不小心將洋娃娃跌在馬路上，正想拾回，剛巧有一車輛飛馳而過， Thomas 剛剛看見，快速地抱起 Kitty， 免被車撞傷。 Kitty 感覺 Thomas 叔叔保護她，十分歡喜 Thomas 叔叔。 Thomas 見 Ivy 的反感沒有以前的劇烈，於是約 Ivy 及 Kitty 食飯，及在行公司送一套名貴化妝品給 Ivy， 及次日又約到兒童樂園遊玩及細心照顧 Kitty。 媽媽，我喜歡 Thomas 叔叔，你會不會同他結婚？小朋友，不要理大人的事，好好地讀書。媽媽不喜歡男人，永遠不會與 Thomas 叔叔結婚。你乖乖地，媽媽便開心。你喜歡什麼？告訴媽媽。我喜歡到郊外湖石公園旅行。媽媽沒有駕駛執照，去別處好不好？我想去湖石公園，因老師要我交功課。關於湖石公園，若我沒有去過，我都唔知點樣作文。好啦，我叫 Thomas 叔叔載我們去湖石公園，但是只限今次。過了幾天， Thomas 答應 Ivy 要求用車載 Ivy 及 Kitty 往遠郊的湖石公園。他們到公園，被奇特的湖石景色吸引，準備前往去拍照留念。當三人穿過一個湖石門的時候，突然穿越時空，進入一個天色黑暗而煙霧彌漫的森林。 Ivy 奇怪地往前探看，突然間有2隻魔鬼在 Ivy 身邊出現，並將 Ivy 擄往天空中及消失於無影。
Thomas 對此突然的災劫不知如何是好，於是四處找尋，都不見 Ivy 蹤影，唯有先載 Kitty 回家，委託媽媽暫時照顧 Kitty。次日一早 ，Thomas 往佛寺請教他的師傅，將事情告訴他。師傅立刻給 Thomas 2本金剛經，並開示只要心靈不浮躁及集中，金剛經所產生的強大磁場能驅魔。Thomas 不敢怠慢，立刻駕車到湖石公園，穿過湖右門，經金剛經的磁場引導到魔鬼的場地。Thomas 見 Ivy 被一班魔鬼圍住，正在跳住祭神舞。有一隻魔鬼對住他的神說：偉大的所羅門神，今天我們虜獲一個優質天才美女，準備火祭給你享用，希望你庇保我們去統治這個世界，雄霸天下。Thomas 見事態危急，於是取出身上的金剛經，向魔鬼們顯示。魔鬼因金剛經的磁場力強大而消失。Thomas 快速將 Ivy 抱起逃跑，匆忙間將金剛經遺失於地上而不自知。當 Thomas 跑到石梯時，被2隻魔鬼追及，並搶走 Ivy， 並將 Ivy 拋進火爐內祭神。Thomas 奮不顧身跳入火坑，快速地抱起 Ivy 逃離火坑，用他駕來的車輛載走 Ivy。但魔鬼窮追不捨，到行車天橋時追及 Thomas 的車，並用力敲打車身，意圖破壞車輛。有一隻鬼進入車內，用力與 Thomas 搏鬥。此時 Thomas 取出第2部金剛經，發出強大的磁場，令魔鬼逃去。Thomas 知道車輛已被魔鬼破壞，導致失控，於是抱起 Ivy， 快速離開車輛，而車輛突然間失控，跌下天橋。Thomas 快速抱起 Ivy， 離開石湖門，穿過原野，並租用一部電單車送 Ivy 回家。Ivy 和 Kitty 母女歷險重聚，立刻互相擁抱痛哭，覺得眼前人何等珍貴。Thomas 成功地將他的內心深愛 Ivy 的感受以行動表現給 Ivy。Ivy 亦現時知道自己的美麗及才華不是能令自己克服一切魔劫災難，仍要 Thomas 的英勇能力去扶持才得完美。自此次災劫之後， Ivy 拜訪 Thomas 師傅，皈依佛教。Thomas 為了讓 Ivy 忘記魔劫的陰影，帶他們去四周玩水，務求使 Ivy 快樂幸福。Ivy 漸漸感受到 Thomas 的愛是多麼的真誠及偉大。Thomas 肯為 Ivy 獻出生命，於是決定放棄不再婚的主意，接受 Thomas 求婚，要求與 Thomas 結為夫婦。婚後一家人到處環遊世界，其樂融融。You'll come like soft light on the sea, warm as a breeze that sets me free.